新报道，据浙江天气微博报道，今年第14号台风摩羯强热带风暴级的中心已于今天12日晚上11时35分前后在浙江温岭沿海登陆。登陆时中心附近最大风力时级28米每秒，中心最低气压为980百帕。据浙江发布报道，预计摩羯登陆后继续向西北方向移动，穿过浙江，强度逐渐减弱，并于明天上午离开浙江进入安徽省。据省气象台消息，受摩羯影响，预计今天夜里到明天上午东海海域有9到11级大风，浙江沿海海面风力9到11级，杭州湾水面8到10级，浙东和浙北的部分地区7到9级。今天夜里浙江大部地区有大雨到暴雨，部分大暴雨。据萧山国际机场消息，受台风摩羯影响，杭州机场8月13日部分航班取消。今年第14号台风摩羯今天21时位于距离浙江省玉环市东偏南方向约60公里东海海面上，中心附近最大风力时级25米每秒，中心最低气压985百帕，其极风圈半径100到120公里。预计摩羯将以35公里每小时左右的速度向西北方向移动，强度维持。今天晚上在浙江温岭、玉环沿海登陆，登陆后将继续向西北方向移动，强度逐渐减弱。受其影响，杭州萧山国际机场13日有部分航班取消。截至12日22点30分，取消航班号统计如下：MU965910。杭州到银川到杭州 MU2445， 由杭州到兰州到杭州 MU52112， 杭州到广州到杭州 MU5485， 由杭州到太原到杭州 MF83812， 杭州广州到杭州 MF8229， 杭州到长沙 MF8095， 由杭州到大连到杭州 MF8345， 由杭州到深圳到杭州 MF833940， 杭州到柳州杭州 MF81878，杭州到天津到杭州 CZ3365， 由深圳到杭州到深圳 DJ87478， 杭州太原杭州 DJ88090， 杭州到贵阳到杭州 DJ8737， 杭州到深圳 DJ877QZ， 杭州到汉中到杭州 HU74512， 杭州到长沙到南宁到长沙到杭州 HU74890， 杭州烟台哈尔滨到烟台到杭州 HU72621，杭州到广州到杭州，请有出行计划的旅客密切关注天气情况，及时与航空公司联系确认航班最新动态，安排好行程。早先的报道，23时摩羯中心位于浙江温岭近海，登陆在即。据浙江天气网的报道，今年第14号台风摩羯强热带风暴级的中心今天12日20时位于距离浙江省温岭市东南方向约80公里的东海海面上，就是北纬27.7度，东经122.0度，中心最大风力时级25米每秒，中心气压985百帕。预计摩羯将以每小时35公里左右的速度向西北方向移动，强度还将有所加强，并逐渐向我省沿海靠近，将于今天上半夜在玉环到三门一带沿海登陆强热带风暴级，登陆后继续向西北方向移动，穿过我省，强度逐渐减弱。19点，中央气象台发布台风摩羯消息。中央气象台8月12日19时发布台风摩羯最新消息。今年第14号台风摩羯热带风暴级的中心12日19时距离浙江省台州市东南方向约135公里，中心位置北纬27.6度，东经122.2度，最大风力时级25米每秒，约90公里每时，风圈半径，其极风圈半径东北方向250公里，东南方向150公里，西南方向150公里，西北方向150公里。摩羯将以每小时35公里左右的速度向西北方向移动，强度还将有所加强。今年的保邮区备受台风青睐，今年第3指即将到来。这次台风摩羯锁定浙江，眼下正步步逼近，
浙江应急广播 FM93 交通之声气象天气消息，今年第14号台风摩羯时气势加强为强热带风暴，其中心今天12日17时位于距离浙江省温岭市东南方向约180公里的东海海面上，就是北纬27.4度，东经122.9度，时级25米每秒，985百帕。预计摩羯将以每小时35公里左右的速度向西北方向移动，强度变化不大或略有加强，并逐渐向我省沿海靠近，将于今天上半夜在玉环到三门一带沿海登陆强热带风暴级，登陆后继续向西北方向移动，穿过我省，强度逐渐减弱。摩羯未来48小时路径概率预报图受台风摩羯影响，截止今天17时，全省出现了降水天气。11日20时到12日17时，市面雨量较大的有舟山48.0毫米，宁波10.7毫米，杭州103毫米。县区市面雨量较大的有胜寺95.8毫米，岱山63.3毫米，普陀区30.2毫米，共有26个乡镇超过50毫米。较大的有胜四县圣山188.7毫米，胜四县枸杞岛161.2毫米，胜四县花苗岛152.7毫米。台州、舟山、温州、宁波沿海地区及海面出现8级以上大风，较大的有胜四县圣山26.6米每秒10级，普陀区、东青岛26.2米每秒10级，胜四县白节25.0米每秒10级。受摩羯影响，预计今天东海海域有9到11级大风，我省沿海海面风力将逐渐增大到9到11级，杭州湾水面增大到8到10级，浙东和浙北的部分地区7到9级。今天下午到明天，我省大部地区有大雨到暴雨，部分大暴雨，局地特大暴雨。24小时海上大风预报图，浙江应急广播 FM93 交通之声多路记者正在永台温抗台一线带你直击抗击摩羯准备工作。浙江省防止提升防台风应急响应至2级，鉴于摩羯将正面袭击浙江省，防汛防台形势严峻，浙江省防止于今天10时将防台风应急响应提升至2级，并发布紧急通知，要求各地各部门抓住台风登陆前的时机，全面落实各项防御措施，督促各级各类防汛责任人认真履行职责，全力以赴做好各项防台风工作，确保人民群众生命安全，把灾害损失降到最低程度。受今年第14号台风摩羯影响，浙江省地质灾害防治工作联席会议办公室于8月12日9时启动地质灾害4级应急响应，12日14时将地质灾害应急响应提升至3级。8月12日8时至8月13日8时，宁波市宁海县、象山县、台州市黄岩区、临海市部分地区地质灾害气象风险高橙色预警，杭州市临安区、富阳区、桐庐县、宁波市鄞州区、奉化区、余姚市、温州市鹿城区、瓯海区、永嘉县、乐清市、苍南县、平阳县、瑞安市、文成县、湖州市安吉县、绍兴市柯桥区、上虞区、嵊州市、金华市东阳市、泰安县、永康市、台州市仙居县、天台县、三门县、丽水市部分地区地质灾害气象风险较高黄色预警。台州、舟山、宁波、温州等市市共转移204949人。浙江应急广播 FM93 交通之声消息，截至12日16时，台州、舟山、宁波、温州等市共转移204949人。全省有20949艘渔船，4526艘非渔船已在港或处于安全水域。停运列车航班最新信息，为确保旅客运输安全，中国铁路上海局集团有限公司及时对铁路运行方案作出校正，暂停运行8月12日途经东南沿海铁路、经过铁路等线路部分旅客列车。同时，为更好服务旅客出行，
增开部分旅客列车，具体停运列车为：12日用台湾线宁波至温州南区段16点停运，苍南至温州南区段18点停运；12日18点经历温泉线停运；13日9点30分永台温开通运行；13日10点经历温开通运行。具体车次如下：受台风摩羯影响，中国国际航空、中国东方航空、中国南方航空、吉祥航空分别公布了今天华东地区取消的航班信息。中国国际航空、中国东方航空、中国南方航空、吉祥航空 HO1181 上海浦东沈阳 HO1357 沈阳上海浦东 HO1221 上海浦东三亚 HO1222三亚上海浦东 HO1125 上海虹桥到长沙 HO1126 长沙到上海虹桥 HO1247 上海虹桥到重庆 HO1248 重庆到上海虹桥 HO1032 惠州到杭州 HO1031 杭州到惠州。今年的台风为和偏爱江浙沪，今年的登陆江浙沪的台风数量之多可谓罕见。根据气象资料，从1949年至2017年8月底，登陆江浙沪地区的台风共有49个，平均每年只有不到1个。再以上海为例，今年已有2个台风登陆上海，分别是7月22日登陆的安比和8月3日登陆的云雀。据气象记录，1949年至2017年共有5个台风登陆上海，而今年不到半个月就已有2个台风接连登陆。台风如此密集登陆华东沿海，的确罕见。许应龙解释，影响中国的台风大多数都生成于西北太平洋，在此区域生成的台风又大多产生于副热带高压副高的南缘，并沿着副高外围移动。当台风位于副高南侧时，会在南侧偏东气流引导下向西走。许应龙说，今年7月初至8月上旬，副高如果一般盖在中国华北、东北、黄淮等的上空，华东沿海地区处于其南侧边缘，这无形之中增加了江浙沪中招台风的几率。前2次登陆的台风安比和云雀都是受此影响，可以说是顺着副高南侧边缘爬到华东地区的。许应龙分析，对于即将登陆的摩羯来说，目前副热带高压西进靠近中国大陆，华东沿海仍处于南侧边缘，正因如此，摩羯的登陆点也将锁定浙江。CNN 也则声明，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